真的没有任何不可以告诉我的秘密了吗？没有了。狼崽从来不欺瞒我任何事情，你还是狼崽吗？在你面前永远都是。那不在我面前的时候呢？不在你面前时，我也会记得我是心爱的狼崽。如今的博王无论有没有在你身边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我都会永远记得。不能有让心儿伤心的事情发生。你还没告诉我，你种的是什么？女罗草啊。离开马府之后，忽然间你我就被赐了婚。又忽然间让我知道，你竟然是我失去已久的狼崽。你不喜欢上天的安排吗？不，你只是当了八年我不认识的国王。你是狼崽，也是国王，可你当国王的八年时间如此漫长，我却不在你身边，什么都不了解。